Baby Tiger， 快来订阅我们吧！水下救援。滑冰喽！大家快跟上！哟吼，太好玩啦！朋友们，看我的表演，360度旋转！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，变身。超雷达警车，雷克。火箭赛车，旋风。大力士跳车，玛丽。超级汽车，出动。冲呀冲呀向前冲，加速加速加速，冰点碎裂很危险，开始分头救援。伸呀伸呀长手臂，边长边长边长，让我紧紧抓住你，保证安全落地。快救救我的朋友！别担心，交给我们，开启潜水模式。雷达开启滴滴滴，发现目标 ，Go Go！紧急救援，快行动，向上游啊游！怎么动不了了？我去看看。加大马力，轰隆隆，快速向后喷气，用力用力向上推，终于解救成功。旋风，做得好！怎么办？出口被挡住了，我们必须尽快找到新的出口。找呀找呀找一找，出口在哪里？找呀找呀找一找，哎呀找不到，冰面太厚了。嗯，那边有光，我们快过去。长长手臂有力气，冰块飘起来，朝着出口游啊游，救援成功啦。啊啾啊啾，谢谢你们超级汽车。刚才真是太危险了，你们看见这个提示牌了吗？这里不能滑冰。我们知道了。阿秋，章鱼车来袭。成功了，终于从大坑里出来了。太感谢你了，雷克警长。不客气，路上小心。嗨，小美。你好，雷。
对不起，我弄脏了街道。啊，雷克警长，你知道今天是什么日子吗？嗯，今天是城市清洁日，我们必须保证城市里干干净净，一个角落都不能放过。好的，小美，我现在就去洗澡。啊，很好，我也该去打扫公园了。哼。你们想让城市干净整洁？哼，我偏要把城市搞脏搞乱。哼，章鱼车，该你出场了。哈哈哈。啊！呀！哦！救命！我被粘住了。哦，终于洗好了。我敢说，我是这条街最干净的汽车。嗯。啊！是谁？天哪！呼叫指挥中心！雷克警长，出什么事了？有辆章鱼车在到处喷墨，这种墨汁又黏又脏。你们看。我们要赶紧清除墨汁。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超雷达警车雷克，大力神吊车阿力，螺旋洒水车咕噜噜，超级汽车出动。长长手臂，无穷力气，大车小车都吊起，需要救援，大声呼喊，超级汽车来帮你。大家都安全了，呼噜爷爷交给你了。小意思。旋转喷射，哗啦哗啦，上上下下都冲刷，加强威力，喷喷喷喷，大街小巷变干净。哈哈哈！呼噜爷爷，小心！站住，别跑！守护城市我的责任，加速向前追追追，小心小心左右躲避，超级汽车保护你。哎呀哎呀，看不见路，开启雷达滴滴呜，发现目标快快行动，是猪大王成功抓捕。哦，钓到了一条大章鱼。哦，大鱼大鱼哗啦啦，冲上街道冲上房屋，大雨哗啦啦啦，空气变得好清新。太阳太阳出来啦，照耀城市美丽干净。太阳太阳出来啦，每个角落亮晶晶。快看，有彩虹！哇！这个没用的章鱼车。还是我自己来吧，超级汽车，我要把你们废啊！这个坑还没填好啊！救命啊！电量消失之谜。想看看我的新发明吗？就是它，超级磁能车，它能把贝勒小镇的电量全部偷光。没有了电，超级汽车们就是一堆破铜烂铁。去吧，我的超级磁能车。
今天又是美好的一天。红绿灯怎么不亮了？汽车们怎么都无精打采呢？巴斯，快醒醒，我上班要迟到了。快开门，我要去买菜。今天真是奇怪的一天。嘿，小心，这儿可不是睡觉的地方。这辆汽车我怎么没见过？朋友，让我看看你的行驶证。停下，快停下。我的电池怎么突然没电了？好困啊！我现在知道大家都犯困的原因了。呼叫指挥中心！雷克警长，你怎么了？一辆偷电车正在到处偷电，所有的汽车都没电了。幸好我们这有很多备用电池。那真是太好了，有了这些电池，我们就能去抓住可恶的偷电车了。超级汽车，请准备队伍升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超雷达警车雷克，巨无霸大炮车斑斑，大力神跳车玛丽，雷克警长，我们来了。超级汽车出动，汽车汽车都在睡觉，停在原地动不了。汽车汽车需要充电，恢复能量精神好。大家都醒了，是时候去抓捕了。跟我来。滴呜滴呜，拉响警报，发现目标别想逃。伸长手臂，紧紧勾住，保持距离别靠近。别靠近，谢谢你阿力。大家小心，他好像快没电了。是时候反击了，别让他再偷电。汽车汽车有危险，快躲开别过来。汽车汽车有危险，快快加速藏起来。点亮点亮滴滴滴，晃晃悠悠停下来。点亮点亮滴滴滴，一张大网抓住你。我怎么又失败了？奇怪的狂风车，今天的天气真好呀。我也喜欢这样的好天气。今天的太阳暖暖的，可真舒服。阿力。发生什么事了，乐嘟嘟？我的风筝挂在树上了，你可以帮我拿下来吗？没问题。不过今天没有风，不适合放风筝哟。你看，风来了。多多坚持住。怎么突然刮起这么大的风啊？我可不能让你们享受好天气，让你们知道狂风车的厉害。小心。奇怪，到底
是哪儿来的风？大家快躲到房子里，呼叫指挥中心。贝勒湖，城市里出现了狂风车，你们看，救命呀！不好，城市有危险，我们要赶快行动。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出动，超级汽车变身，大力神轿车马力，铁臂挖掘机酷宝，飞天救护车安琪，超级汽车出动。汽车天上飞，危险危险快帮忙，长手臂伸出去，吊车咔咔有力气，大大个子甩呀甩，别怕我会抓住你，我来接住你们。大铲子转呀转，挖掘机的手臂多，哐哐哐哐准备好，一二三我全接到，救命来了，大翅膀山呀山，救护车来保护你，飞飞飞到你身边，紧紧抓住跟我走。大家都安全了吗？嗯。狂风车又来了，我们必须让它的风扇停下来。有了，用蜂蜜把它粘住。甩钩子，挥铲子，扇扇我的大翅膀，风儿风儿吹呀吹，大家努力别放弃。失败了。没事，我们再来。甩钩子，挥铲子，扇扇我的大翅膀，风儿风儿吹呀吹，大家努力别放弃。啊，他的风扇被粘住了，我们成功了。什么？竟然失败了？这不可能！狂风车，给我继续转起来！梦想狂欢记，我是吊车，大力士吊车，长长鼻子长得像大象，大大钩子充满了力量。哦，哇，阿力，你看起来就像一个歌手。当歌手是我的梦想。对了，旋风，你的梦想是什么？我的梦想，当然是成为最快的赛车了。只要努力，我们的梦想都会成真。梦想？哼，我的梦想是打败超级汽车。看看我最新的发明，绵羊车。咪，去吧去吧，让大家产生幻觉吧。看哪，我找到了恐龙蛋。大怪兽，来和我战斗吧。啦啦啦，我晒掉我的垃圾车。小心。大家都怎么了？呼叫指挥中心。贝勒湖，开心湖，你们看，大家变得好奇怪呀。这是不好，是麦特博士发明的绵羊车，他的眼睛会让大家产生幻觉。可是阿力，你怎么没事呀？我也不知道，
一定是阿丽戴了墨镜，绵羊车催眠不了她。原来是这样。阿丽，制服绵羊车就交给你和安琪了。嗯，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。大力士吊车，阿力。飞天救护车，安琪。超级汽车，出动。哦，小心！骷髅爷爷，你在干什么？我在画画呀，这可是我的梦想。哗啦啦，梦想梦想，哗啦啦，变成画家。哗啦啦，我爱画画，画呀画呀画好啦。哎呀哎呀呀，那是你的幻觉。哎呀哎呀呀，快点醒一醒。我在干什么？滴滴舞梦想梦想，滴滴舞拥抱海洋，滴滴舞我爱冲浪，冲呀冲呀加速啦。哎呀哎呀呀，那是你的幻觉。哎呀哎呀呀，快点醒一醒。我怎么在这儿？危险了，大家都被困在了幻想里。嗯，加速救援吧。大吊车伸长手臂，哐哐哐，救援救援。救护车张开翅膀，飞呀飞呀唤醒你。呼啦呼啦啦，幻觉快消失吧。呼啦呼啦啦，大家醒来啦。绵羊车，现在该轮到你做梦了。咩咩咩，梦想梦想，咩咩咩，精彩想象，咩咩咩，变成小羊，一蹦一蹦跳呀跳。最强磁铁车，哈哈哈哈！想知道我的新发明是什么吗？就是它。最强磁铁车，让你们见识一下它的威力。有的汽车离开贝勒小镇吧，嘿嘿。哦，喂，你烤红灯了。你要去哪里？我也不知道，救命啊！我好像也不受控制了。呼叫指挥中心，我需要帮助。发生什么事了？一辆奇怪的磁铁车把大街上的汽车都吸走了。好像要把所有的汽车都带离贝勒小镇。哥哥，我们快点阻止他。嗯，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
超级汽车变身，铁臂挖掘机酷宝，大力士吊车马力，超级汽车出动。伸出长手臂，咔咔咔！挥挥大铲子，哐哐哐！转转大车轮，咕噜噜！我们要进攻，向前冲！摇摇摆摆转不稳，慌慌张张没力气，小心小心别靠近！大树大树要抱紧。坚持住，大家需要我们。大大的铲子挖呀挖，紧紧抓住你不放手。长长的钩子勾住你，用力拉一拉，这就拉。成功了！大家快躲好！别找了，我们在这。举起我的大铲子。甩起我的大钩子，石头石头扔出去，哎呀哎呀打不倒，冲呀冲呀向前冲，让我紧紧贴着你，铲子用力哐哐哐，钩子用力甩甩甩，打败他了。啊，怎么回事？大家又被吸在一块了？没有，我们只是想要庆祝一下，一起来跳舞吧。